第十七课，季节，周末，周末，季节，季节，春，春，夏，夏，秋，秋，冬，冬，以前，以前，以后，以后，过去，过去，最近，最近。如果你想学习更多的课程，欢迎来 XM Mandarin 中文学校，我在那里等你。我们下次再见吧，再见。